你不能找一个天天讲两国论的单位说，哦，中国大陆，那你给我放人，中国大陆理你啊？事情要搞到这个地步，两岸关系想要挽回已经是回不去了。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张有话。7月2号晚上8点，中国大陆的海警船扣押了大金满88号台湾澎湖籍渔船，然后带到泉州，就是晋江，带到晋江接受讯问。在这种情形之下，台湾的海巡单位虽然也派出了100吨的海巡艇，跟着所谓中国大陆的海警船在后面跟一段时间，然后他掉头回了金门。那现在所有的报告应该都报到了海巡署，整个过程应该报到了海巡署。那海巡署也在7月3号的早上10点开一个记者会，讲得不清不楚，我们就先不管他，反正已经谈过的事情我们就不再重复。但是海巡署现在突然做了一个政治动作，这个政治动作就是说请陆委会跟中国大陆的国台办还有海协会进行会商，看看能不能放船放人。这个是等于请鬼拿药单嘛？所谓请鬼拿药单，各位就可以看看台湾的海巡单位过去跟中国大陆的海警单位都有联络沟通的管道。那现在中国大陆的海警单位为什么不跟台湾的海巡单位直接进行沟通联络？为什么？就是金门214事件以后，双方等同断了联系。双方断了联系的结果，那中国大陆的立场就是公事公办，你给我按照程序来。过去两岸交流还算热络，两岸关系很好的时代，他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可是他真要公事公办的时候，那台湾就想要私下了结，就跟金门214事件一样的嘛。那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嘛，中国大陆为什么跟海巡单位，海警跟海巡为什么要中断联系？原因非常简单嘛，一个就是政治态度的问题嘛，另外一个跟你多说无益嘛，再来一个你按照正常程序来。这个时候他们就说请陆委会出面。坦白说，陆委会要跟中国大陆的国台办或者是海协会或者海基海协要那个对话，我告诉各位四个字，已读不回，他才懒得理你，他就按照中国大陆法律办。你不是说中国大陆对台湾的法律很有意见吗？那现在那台湾呢？现在中国大陆他要办的时候，你也是对中国大陆的法律很有意见嘛？那碰到这个事你要怎么解决嘛？现在大家都在争的都是意识形态或者政治立场的问题。那我们现在问，发生了这个事我们怎么解决？金门的胡姓士官的事到现在都没解决哦。那你说中国大陆扣押人质，那现在大金满88号的事啊，他又不放船不放人，他又在扣押人质，对台湾亲门踏户。什么叫做亲门踏户？哎，是你到别人的内水跟领海去捕鱼的，不是别人到你家门口捕鱼了。就是说台湾现在他老是要操作这种情绪，要操作抗中情绪，你要操作可以啊，
你把抗争保台的精神你把它拿了出来啊，你可以天天骂中国大陆啊，你骂啊。但是一旦出事，大家都跟龟儿子一样。啊，就是说以人质为重。你们什么时候尊重过人质了？就是说我的学生直截了当跟我讲，这一次的抓人是很有道理。第一个，他已经广播驱离了嘛，那你不听你还要进入他的内水嘛。第二个，他已经告诉你很多次了，你不要进来了。因为抓大禁满88号绝对不是说无缘无故的抓，因为那里的船40多艘。那他为什么要挑大禁满88号？是有原因的嘛，就是积分满了嘛，因为你已经不止一次了。好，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各位去看这一条航道，就是094核动力潜舰通过的隧道。那你说他被逮的地点刚刚好就在北定岛的外方，就是中国大陆的领海基线，内水跟基线之间这个水域。如果台湾的海巡署聪明又机警的话，应该自己派船劝他们离开，不能够等事发之后你再派船。那你也要尊重中国大陆的法律啊。那好，现在这件事情来了，来了以后，那你说找陆委会，陆委会，我可以告诉各位，陆委会跟海基会，现在陆委会主委邱垂正的权力几乎都被架空了。现在反正各位看赖清德两国互不隶属，卓荣泰两国互不隶属，梁文杰还在7月1号夸夸大谈为什么两国互不隶属。那好，那现在问题来了，等你台湾发生事情你还找陆委会出面，那我劝海巡署干脆找陈玉珍他们比较快，他们比较快的容易解决。为什么？因为他们本身就跟中国大陆是有沟通联络的管道，他也能够安排。那事实上陈玉珍他们可以做的就去探视一位船长五位愚公嘛，五位愚公嘛，就是这样，如此而已嘛。但是你要找陆委会，又是用官腔官调的方式，你给我放船，你给我放人，否则的话呢，我怎么样？那你怎么样？你怎么可以亲门踏户？这次海巡不敢讲亲门踏户，各位晓不晓得原因？我的学生跟我讲的，就在临海跟内水那个地方，他被抓的。中国大陆执法是有理的，况且这种执法，我可以告诉各位，已经存在一段时间了。我在7月1号我就讲了嘛，定海神针的问题就是这个问题。他们现在在澎湖、在金门、在高雄三角地带执法，三角地带执法，况且不止一天了，只不过台湾海巡不公布而已嘛。那现在问题来了，现在既然发生问题，你要解决问题，你解决问题，你找一个好一点的单位嘛，你不能找一个天天讲两国论的单位，说哦，中国大陆，那你给我放人，中国大陆理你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看陆委会截至目前为止不敢讲一句话，海委会龟缩，那海巡署呢？我们只好找陆委会跟海基会。事情要搞到这个地步，两岸关系想要挽回，已经是回不去了。